摩西呢，出生在埃及，然而他的一生呢，却如同旅程。最初是被放在篮子里，顺着尼罗河漂流。长大以后呢，又是因为杀人而被迫逃离埃及，经历了40年的牧羊人生活，再次奉上帝的旨意回到埃及。虽然最终他成功地带领以色列人出了埃及，但这一切的旅程对他来说都好像是被动的，而他自己最想实现的旅程，就是进入上帝所应许的迦南地，那个愿望却没有能实现。按照圣经的，摩西的前40年是生活在埃及，是作为法老女儿的养子。相信他呢也曾过舒适的生活，但后来因为杀人的事离开埃及，来到米甸那个地方放羊。又过了40年，上帝向他显现，再次召他回埃及去拯救他的百姓。所以从字面内容所表达的，那个时候他已经是80岁了。曾读过美国神学院老师 Chuck Swindoll 写过的一本研究摩西的书，书名叫 Moses。 他在里面提到呢，他自己在教会的环境下长大，所以关于摩西所接受的教导也都是说，在摩西80岁的时候，他才知道自己的使命。但如今呢，他不再这么认为，他相信摩西的第一个40年的时候，他的内心中就有这样的呼唤，那就是要去拯救他的百姓。我呢同意他这个说法，因为摩西在埃及杀人那件事，就说明他曾经试图拯救那些人。回顾摩西的一生呢，差不多有7个主要事件。摩西所经历的第一件事呢，就是在篮子里顺着尼罗河的漂流。第二件事呢，就是摩西长大以后呢，发现自己的真实身份。第三件事就是他因为杀人而逃离埃及。第4件事就是在燃烧的荆棘中遇见神。第5件事是回到埃及面见法老。第6件事就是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。第7件事就是来到上帝的山领受律法，那就是10诫。我还认为呢，摩西呢越年轻，他的内心那种要拯救他百姓的冲动就越强烈，而到他80岁的时候，我相信他反而抵挡那种念头，因为他已经看清楚自己的人生就是放羊。俗话说呢，50知天命，但摩西呢都80岁了，所以我相信他年轻的时候曾有过的梦想，但自从逃离埃及以后，当年的那些幻想都应该抛弃了。80岁这个年龄却不能退休，每天还要起早贪黑的放羊，所以可以想象他每天能够喝上一口小酒，那就已经很知足了。所以当上帝向他提到再次要他回埃及的这样的事，我想他一定要拒绝。之前的视频中我分享过，摩西的生命中有一段特别的故事，就是他在埃及的时候杀了一位埃及人。然而那个故事中呢，有一个蛮有意思的小插曲，就是他杀人以后呢，以为不会有事情，所以第2天他又去他同族人那里。经文说，第2天他见了有2个希伯来人争斗，就对那欺负人的说，你为什么打你同族的人呢？那个人说，谁令你做我们的首领和审判官呢？难道你要杀我像杀那个埃及人吗？摩西便惧怕。虽然这段内容呢没有什么特别之处，而且也谈不上有什么证据证明那个人说过这样的话，但就我个人来说呢，我特别相信这段的真实性，因为这是人世间的一种特别奇特的现象。在人类社会中有这样一种特别的现象，就是人们在对话中，可能某一个人无意地讲了一番话，但却精准地预言了未来要发生的事。圣经中这个人所说的谁立你做我们的首领和审判官，就是精准地预言了摩西将来成为他们的首领和审判官。我相信这部分的内容是真实的，
而且圣经有意的记录那个人所讲的这番话，也是特别有用意的。摩西呢听了便惧怕，这个描写呢也是很真实的，这就是人类社会存在的一种现象。那个人说，难道你要杀我像杀那个埃及人吗？一方面人自己所隐藏的被别人揭露出来就会害怕，另一方面人在听到自己绝对不能接受的评论也会起来抵挡，因为他根本没有这样的想法。我们回到那个新约圣经，耶稣呢与门徒呢平日所行的也都是公开的。然而在那天晚上呢，彼得看到耶稣被捕，突然之间他意识到自己需要隐藏，所以当听到别人说自己是你也是他们一党的，他极力的抵挡、否认，甚至发誓，不愿自己所隐藏的被人揭露出来。我们还可以找到另外一个类似的情况，就是约翰福音的11章的49到52节，记录了当时犹太人的长老在商讨如何应对耶稣的情况。有这样一段大祭司该亚法说的话，他说：你们不知道什么，都不想一人替百姓死，免得通国灭亡，就是你们的益处。约翰解释道，他说这话不是出于自己，是因为他本年做大祭司，所以预言耶稣将要替这一国死，也不但替这一国死，并要叫神四散的子民都聚集归一。那位大祭司说的意思呢，是说因为罗马人统治犹太地，所以他们最在乎的是犹太人是否有自己的王，因为呢就涉及到反叛，继而可能带来的是来自罗马的镇压，那么整个犹太人就要灭亡了。相反，如果他们只是叫耶稣一人死了，整个犹太呢相当于罗马人就安全了。但是门徒呢，约翰呢解释说，他说这话不是出于自己，他的意思是说，上帝的灵呢就借着这个人的口呢预言了耶稣是救赎主，因为他一人死了呢，众人就因此而得拯救、得救赎。那个意思是说，免于众人的灵魂的灭亡。我们要是回到出埃及记中的那位以色列人所说的呢，也应该属于不是出于自己。在彼得后书的1章21节说，因为预言从来没有出于人意的，乃是人被圣灵感动，说出神的话来。在马太福音的16章的15到17节呢，有一段是关于耶稣呢问门徒，你们说我是谁？而彼得呢立刻的回答说，你就是基督，是永生神的儿子。然而耶稣呢却回答说，你是有福的，因为这不是属血肉指示你的，乃是我天上的父指示你的。这个意思同样是说，彼得说了这话不是出于他自己，而是指明那是上帝指示他的。也就是说，这就解释了为什么人所能讲的能成为预言。这种奇特的事不仅在圣经中出现过，也在现实中发生。我自己也都经历过。那是很多年前呢，出国后因为找不到原来的工作，所以只能在工厂里打工，然后也曾跟着一位装修师傅呢打过一段零工。记得公休的时候，那位师傅总是要叼着香烟。然而就是那么很平常的一天，他突然冒出一个话来，指着我和另外2位打工的说，我知道你们这些人在我这里打工实际上是来偷师学艺的，因为将来你们都要自己开生意。我当时听了这些话呢，非常的生气，别人都不敢说什么，我立刻起来反驳。我很严肃地告诉他，我说别人可能会这样，但我告诉你，我绝对不会做这个的。因为我当时呢有很明确的态度，一个原因是我不打算做蓝领的工作，另一个原因呢是我不愿接受开生意这类的事。记得我当时说话的口气很硬，如同发誓一般。我知道我自己绝对不会做这一行的，但谁知道他说的话真的又变成预言了，就像是约翰所说的，他说这话不是出于自己，因为如果从人自己的意思是不可能说得如此准确，因为没有人能够看到未来。多年后，我真的像他当年所说的那样准确，那就这样的生命。
所以我相信圣经所说的那个描述呢都是真实的，也理解摩西当时绝对没有想到他会做他们的首领。40年之后的事是没有人能看透的，但预言就是预言，无论你多少年过去了，它总是能够成就那所预言所讲的。摩西这个名字呢是法老女儿给他起的，意思是因为我把他从水里捞出来。因为法老的女儿确实是从河里捡到摩西的，相信这个名字呢也是个预言。多少年以后呢，这位摩西最终带领他的民众离开埃及，而最震撼的就是过红海，就是从水里出来的意思。